我们部落很大，女性社会，女生99%，男生1%，只剩下在南面方这个人。好，赶快，把鼓掌划两边。所有年轻人，女孩子，摆桌，快点。离完清，麻烦。 那边的看到。边那里弄起来我这样子我会没有，开车。哇，好舒服，看到没有？很爽的感觉。沙刷舒服，比舒服更上一节是很爽。舒服啊，舒都不给我。哦，不带我说，太大。要2个，不用吗？比较厉害呀！那个高手。这是我帮他用的戒指。你们真的是乱刺呢！你们这是我帮他试的。支架，兄弟，不要乱刺！你们真是糟糕！我要吃龟头啊！不要太痛了。你们真是糟糕！我要吃龟头啊！不要太痛了。哦，你们有创意啊！对啊，跟你一样啊。锁在垃圾袋里面，谢谢。一起我们。好，班长了。我们家里的家长，看一下。好，我们都纪念哈。好，谢谢。哎，这还有哎，我上电视吗？没有，网络。网络啊。吴大师比比，哦，对对，好听。什么意思啊？就是吴大师比比，他姓吴叫大师啊，他妈妈叫不，他的老婆叫 BB 哎。哦，
姓吴叫大师。吴大他的太太师。叫 BB， 吴所以大师 BB。夫妻，人家所谓的夫妻就是贤康力啊，就叫做吴大师 BB。喂，你们干嘛在笑？好了，我讲错吗？这个跟那个生殖器官方面会比较有接触性的。啊，真的吗？对。那为什么会把它直接写在那上面呢？对，吴大师是海绵体的意思。大哥，坏，为什么你会把那个东西写出来呢？对，海绵体的啊 ，BB 是洞口。对，桃山村不好意思，扯远了。桃山村的隧道是不是？就桃山隧道的意思，对不对？建明，他解释对不对？好，再来这首吴大师 BB 来。好，再来这首吴大师 BB 来。哥哥放了就好了，10个就放了就好，他们这里的10个，上去就好了。来这边来，谢谢。好舒服，看到没有？也很爽的感觉。刷舒服，比舒服更上一节是很爽。舒服都不给他过。不带乱说，太大。非常的有感情，但是不深。他没有办法很深。大会报告，林俊树66岁，没有办法很深。来车，我不要理他们。来，我们请第一个对着最后一个来比。来，预备，请几个字。县长的便当在哪里？附近就好。来，这个各位主任，快点。外面的哈，拜托一下，在收银底下的，我们椅子不够啊，麻烦一下，椅子，拜托一下好不好？椅子不够啊，拜托，榕树下的，我们椅子不够啊，那个音响旁边那些的。你们若喜欢站着吃也是没有关系啦。先生，不要拍照好吗？不要摄影，可以吗？我们有权利，不可以摄影。我们有权利。妈来，你关机好吗？你吗？这话要经过到了你吗？没有告诉你吗？这话要经过到了你吗？没有告诉你吗？你是超级棒！但是不礼貌，
来麻烦一下哈，拜托拜托，那个没有订桌的，我们椅子不够了，够的话您要拿3个坐1个也没有关系，真的不够。好，麻烦一下，坐那个大会的哈，绿色、红色的椅子，拜托一下。我们订桌的哈要用到。还不够哦。我们从10点就摆到现在还没摆好，你看看，我们是要来做录影，是不是？那我先生的香蕉很好吃，香蕉很大。 Inak banana nyo, bunbun masal kau no. masal kau no. 那我先生的香蕉很大。我知道。 Inak banana nyo, bunbun madang. madang. 但有的太熟了，我先生的香蕉软软的。Madaw po na, inak banana nyo, bunbun malay po kayo. Yay! ayah, masya Allah. 辛苦了。好，那个谢谢哈，那个有黄母椅子的谢谢啊。来，我们这边还有一个的不够哈。拜托拜托。那个先不要进来坐哈。拜托一下，只叫你拿椅子进来，不是叫你人进来，不是叫你把人带进来啊。 来个椅子，来拜托一下。他叫到名字，我们才可以进去坐。他有讲过。这个炮友怎么翻？乌拉拉木恩。那如果也可以讲乌巴布登古代香的，你要堵住他小便出来的地方啊。哦。我是太巴朗的土生土长的金虫。哦。 有没有那个没有位置坐的？坐。太多，要现场认桌的还没有，还有2桌啊。他们赶那个早上去菲律宾的班机到菲律宾吃中餐的，多2桌啊。 有没有？桂花那一桌20跟那个22跟30。没有，不是这一桌。20啊，跟13。武大师，哔哔哔哔，武大师，武大师，哔哔哔哔，武大师。 武大师，哔哔哔哔，武大师，武大师，哔哔哔哔，武大师，武大师，哔哔哔哔，武大师，武大师，哔哔。 哔哔，武大师。
30。所以自己对着自己的上帝、自己的神人自己跟自己的上帝祷告，好不好？头部，头部跑进来。自己餐前祷告了，自己对自己信仰，就有信佛教的、道教的，如刚刚起床睡觉的，我本身是天主教的，我自己会祷告，好不好？那个是不够独论的我刚刚讲我们配额就是这样，不够的榕树下有全台湾做独论最好的，去那边买买一送一。一包讲的啦，哪知道？我们爱吃独论，你的皮儿比较大只，将来是你的导师啊，是大只。哦呀，哦哟，哦安呐呀，哦呀。谢谢大哥。以前有吗？每次我们出来先现场。好。气啊！我们这个有冷气，代表我们也是找2500啊。我们班长，带着头部。跟女朋友开玩笑，你是没有被我的懒觉打过吗？怎么讲？我这个我不太敢讲，你是为什么？梅沙苏乌达斯姆，这样吗？梅沙苏，不是，等下我先问一下，梅沙苏什么乌达斯姆这样啊？神秘榜，对，梅沙苏。神秘巴乌达斯姆，这样才可以。梅沙苏神秘巴乌达斯姆，你是欠我的懒觉打。对。哦。头摸敬大家，来感谢你们，谢谢你们啊！好，你看那我们说，哎呀，那个招，哎呀，喂。
快点！大师弟弟，祝生意兴隆啊！谢谢你们的光临。中立防疫哦，我大恩必比，我大师必比，不是在国府里那个，我大师必比啦。你看那个对吗？例如哦，这样子。光的这样喝，就昨天晚上喝的2好3坏，昨天晚上。对呀，2好3坏啊。好酒。打这样机我是没有错，我是你讲好3块，这是比较鲜明啊。车31117，赶快移开，哦，不要妨碍别人的出入，哦，谢谢。不用拍的啊，这不用拍的啊，这。不用拍的啊，这不用拍的啊，这不用拍的啊，这。是这个样子，是这样子。我先拍完这个，你等一下可以。为什么要拍这个？你是这里的人吗？你算是这边的人吗？你们没有告诉你吗？这快要经过到了，你们没有告诉你吗？这快要经过到了，你们没有告诉你吗？到底。
超级棒。偷偷摸摸的啊，干干净净的把椅子往那个榕树下铁架那边移动，好不好？还剩15分钟，下午的舞蹈是很激烈。我有两把枪，长短不一样，短的打死马，长的打姑娘。长的打什么？姑娘。短的打什么？爸。爸，谁教你唱的？妈妈的爸爸，因为我爸爸那时候9岁。那要走过啊？在这边夹。对。这个是我的。那你们他们，然后还要夹。光光的。不要浪费，很好。不会很棒。女生会不会？女生叫不必。哦，女生叫不必哈。没有啦，开玩笑的啦。男生不是叫绑啊啦。没有啦。来自台东，我喜欢充气娃娃。我每天晚上都需要充气娃娃，无时无刻的时候都需要他的照顾。完了，接力。帮忙一下，亲。那个年轻人，帮忙一下。红花，鼓溜鼓溜，红花。红花，
不溜不溜，跟下面一样暖暖。阿妈好让想法，他说暖暖，像暖的一样。哦，那现场热身期一下，表定2点要跳舞哈。第一场是我开舞哦，跟他们带哦，帮忙一下。那个还没有醉的，还很清醒的，要减肥的，哦，不想喝酒的，哦，要想要赶快跳舞的，赶快来帮忙一下哈。女生会不会？女生叫不必。哦，女生叫不必哈。没有啦，刚笑的啦。男生不是叫绑啊啦。没有啦。前面一点呢，阿妈梦的人家不行哦。好吗？你本身很糟啊。拍照，拿我机会，拍照。好，来哦，再过5分钟哦，下半场开始，下半场比上半场还要精彩哦，因为大家的眼睛已经是2好3号，跳起舞来，大概就是大家互相不配合了哦。
下午经常因为小朋友都没有喝水，所以眼睛是雪亮的，体力是非常好的，所以下午是第一个我们小朋友来参与剩下5分钟，拿起杯了你是不是像我在太阳下低头，流着汗水默默辛苦地工作？你是不是像我就算受了冷落，也不放弃自己想要的生活？你是不是像我整天忙着追求一种意想不到的温柔？你是不是像我曾经茫然失措，一次一次徘徊在十字街头？我从来没有忘记我对自己的承诺，对爱的执着。我知道我的未来不是梦，我认真地过每一分钟。我的未来不是梦，我的心跟着希望在动，我的未来不是梦，我认真地过每一分钟。你是超级梦。你们没有告诉你吗？这话要经过到了，你们没有告诉你吗？这话要经过到了，你们没有告诉你吗？